大家好，我是来自意法半导体传感器部门的工程师傅道鹏。接下来由我给大家介绍工程车辆倾角检测的解决方案。这个方案呢是基于我们意法半导体高精度传感器 IIS2ICLX。接下来呢由我给大家具体演示这个解决方案在这个实际应用中是如何去实时检测工程车辆的这个角度检测的。大家可以看到，在开始的时候我们的翻斗车是处于水平状态，我们检测出的角度基本也是在零度。随着我们翻斗车的这个角度的增加，大家可以看到我们是可以实时的去监测这个翻斗车的这么一个角度的。然后呢，随着我们翻斗车的回位，那角度也是逐步的回到了这个零度左右。我们这颗高性能的这个加速度计啊，它是一颗工业类的传感器，所以说它具备了这个高性能、超低功耗，同时呢，它的工作温度范围从-40度到正的105度之间，并且我们芯片内部具备了这个边缘人工智能的这个功能，所以说它非常适合在工业4.0中的一些结构健康监测和倾角检测的这个应用。谢谢大家观看这次的 demo 演示，大家后续有任何问题可以随时联系我们，谢谢。